然后的话，我们接下来就来做这一个定一个 list， 这个 list 的话就是符合删除要求的这一个站点编号集合。好，这一个的话留一个，这一个就是用来存储我们这一个符合删除的这一个站点编号。好，然后我们这一个的话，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来进行筛选工作，针对我们这一个传过来的界面上的这一个显示在界面上的这一个站点列表，就是我们选择的站点列表，来便利这一个列表中的每一个站点信息。然后的话，我们就来判断if我们的这一个 station 它的这一个 is running，对吧？如果为 true 就说明在运营中，在运营中的话，我们这一块的话就怎么样？这一个站点信息是不能删除的，对吧？所以在这一块里边，我们就要把这一个加在这一个字符串里边。如果这个字符串这一个之前已经添加了它不等于空的话，我们就在它的后面先追加一个逗号，这个样子，对吧？好，先追加一个逗号。然后的话，我们再怎么样？我们在这一个把它这一个关联起来，对吧？然后再追加上我们的这一个 station 点这一个 station name，我们可以这个样子来进行一个追加，对吧？把这一块的话筛选出来。那么再一块的话，我们就是用 link 扩展的写法，然后再去处理这一块，对吧？好，我们这边就用它吧，对不对？写这一个比较简洁一点。好 ，else 如果它的 is running 不是 false，不是 true 的话，那说明就可以删除。我选择这一个，所以在这一块的话，我的这一个 station IDs 点就 add 我们的这一个 station。它的这一个 station ID， 对吧？就把它追加进来，就是不符合要求的，我筛选出去；符合删除要求的，我就怎么样加在这里边。好，这一个循环执行完毕，我这一个两种信息都筛选出来了，对吧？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定义一个布尔值来决定我们这一个删除。来这一个最后来接收我们的这一个操作结果。那么 if 我们这个时候的 station IDs 它的抗体大于0，就说明有删除，对吧？就是这里边这里边的这些站点信息我们是可以删除的，所以标 del 就等于我的这一个 station DAL 调用 DAL 里边的这一个 update 这一个方法。那么这一个是逻辑删除，要删除的这一个就是我们的 station IDs，然后删除类别就是0啊，逻辑删除标识要把它标识为删除啊，就传入1。好，这里边就是来。这里边就是来这一个删除我们这一个站点列表的，对吧？好，这一个执行的结果，然后如果为 true 的话，如果 BLDL 为 true 的话，我们就怎么样？我们就这一个来做这一个结果的一个处理了，对吧？好，那么这个结果的处理，我们分这么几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我这一边做了删除，那么还有一部分我的这一个 has name， 对吧？has name 这里边是等于空的，就说明没有不能删除的，都是可以删除的。那么这一个我们的这一个 restr 这个结果，我们就怎么样？我们就直接等于1，这一个就表示我们的删除成功，对吧？没有不符合条件的。那么如果 else 如果它不为空，我们这个返回处就说明有不符合删除条件的，也有符合删除条件的。那么我们删除部分怎么样？就是删除成功的。那么不能删除的这一部分呢，我们就怎么样？我们就追加到后面，所以就是1，然后后面跟上我们的这一个 has name， 对吧？好，所以这一种的话就是这一个删除成功，但存在不能删除的站点。
对吧？但存在不能删除的站点啊，这种情况，对吧？它的结果啊就要复杂了。我们最后返回去对这个响应啊，我们都要做解析，对吧？对这个结果都要做解析，这是我们后面界面调用处的事了啊，先不管它。那么如果为 false，那么也有两种情况，对吧？那么这一种的话，第一就是说，如果我的这一个 station IDs 它的抗体是大于0的，那说明我删除失败。如果返回的是 false，而这一个有符合删除条件的站点信息，所以我们这个 str 这个时候就等于0。那么这一种的话，就说明我这一个删除失败，对吧？删除失败的一个处理。那么 else， 否则的话啊，我们这边又分情况了。那么这一个如果它这个不大于0，就是等于0，那说明剩下的全部都不符合删除条件。我们最开始就相当于根本就不会执行，这里面的内容，对吧？就不会执行这里边的内容，它当然就为 false。所以在这一种情况的话，那么第一种情况就是我们的 has name 它怎么样等于0的话啊，这一种。对吧？那么像这一种情况的话，就是不符合删除的这一个站点。那这一个的话，像这种情况不符合的，我们应该直接屏蔽掉，所以应该不会有这种结果出现。所以我们剩下的就是怎么样？剩下的就直接来个else 啊它大于0 ，else if 它就是不大于0嘛，就等于0。所以 else if 什么？这一个我们的这一个 has names 它怎么样？这一个不为空，对吧？好，不等于空吧，因为我们先开始弄的是空字符串，好，所以它就不等于空。不等于空的话，就说明存在着怎么样？这一个不能删除的，所以我们这个时候 IES 这个时候就等于什么呀？它这一块的话，我们该等于一个什么结果？这是删除失败，像这一个的话，我们就等于-1，对吧？然后这一边的话就怎么样？因为这一个是删除失败，这一个的话就是没有符合删除的这一个就是没有符合删除的站点啊，所以这一个又加上 has name 啊，就是这一块的处理。这一块就是说这一个所有选择的站点都不能删除，对吧？都不能删除，我们要把它明字返回过去，我们要这一个要显示，要通过错误提示显示出来啊，这个样子，对吧？所以经过这一切的一个处理完毕过后，最后的话，我们就把这一个 res string 的这一个结果怎么样给这一个弄出来了。所以它的结果可能等于1，可能是1，然后还有跟一串站点名称，可能是0，也可能是-1，再跟这一个一串站点名称啊，这样的结果，这个就是我们的删除逻辑啊。所以这一个删除逻辑的话，就比较复杂一点，对吧？后面两个都简单啊，直接调用我们这一个DAL 层的那个方法啊，对啊，public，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这一个恢复。好，这边就是我们的这一个恢复站点的方法，对吧？那么这一个就直接调用我们的 DAL 层里边的这一个 update，对吧？update 它，然后恢复的话就是把我们之前删除的这一个站点信息怎么样，又怎么样，把它的删除标识改为0就恢复了。所以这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一个删除啊，这个返回的是布尔类型。好，然后再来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一个移除方法，对吧？移除方法的话叫 remove 吧，好 remove，然后这一块的话就 public这一个 bool， 对吧？好，然后这一个方法的话就是来做我们的移除的，移除的数据它已经是已删除了，删除标识已经为1了，这个时候就把它真删除啊，对吧？真删除调用的也是这个方法，
但是呢，我们的这一个是我们要移除的这一个站点编号，这一个就是删除类别，我们改为一表示真删除。好，然后这一个值的话，你随便你随便随便输都可以。我们也是区别，可以写2，也可以写0、写1都行这一个值，因为我们不会用，只是站位区分。所以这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一个移除这一个是我们的恢复对应的，我们把这一个含义这边注释复制过来就可以了，恢复移除。好，这样弄着来，我们的这一个整个这个 BLL 中的这一个关于站点这一个功能这一块的一个业务逻辑方法就算怎么样封装完毕了，对吧？整个这就是我们的 Station BAL 里边所有方法的一个定义过程。好，那么至此的话我们的这一个相关的一些这一个方法封装我们也就做好了。那么接下来就是来做界面的一个业务处理了，对吧？我们的这一个功能实现的一些处理过程编码嘛，对不对？好，那么这节课关于这一个业务逻辑层我们的这一个站点信息相关的一个方法定义，我们就提供到这边，谢谢大家。